圈仔这个礼拜都没出片，什么原因呢？哎呀，就近，我现在的饥渴全塔，哦，那个能否容下这头神兽啊？这个风之炎呢？RTX 4090 Windfrost 哦，风之力啊。然后轩仔这一卡，这个真的是十年哦，已经用十年了。全塔，这是全塔机壳哦。当初其实我就有在为未来的扩充性做打算，虽然它真的很重。这一卡酷吗 ？CN Stone 的 Trooper 游击兵全塔机壳哦，这个是十年前就有全塔这个概念哦。也为了风之力，所以我这个感谢状是哦那个啊，他还告诉你要那个哎，他虽然有附，他有附支撑架，真的假的？不会吧？哎、欸，还真的有哎、欸，有附支撑架哎、欸，哎呀，几家贴心啊哈，附了支撑架，这一次真的是大木啊，来，哇、哦，真的像砖头一样，是3090的几倍大，哇塞，好，来，没坏哦，直接有附支架，不错不错，挺好的。而且防呆，不用怕煮错。哦，很基本。哎、欸，铝合那个合金的不错。OK， 煮好了。那现在是1000 EVGA 的1000 GT， 我、哦、线路都已经帮它预留好了。先全部插上去吧。这次总共要有4组。呵呵，还好这一支我提供了 EVGA 1234五组的 VGA， OK 了，正常了哦。这炮这都是不会分叉的那一端就是了，没有插到最底的话，你装上去就烧掉了。但如果你买那个新的12 high power 新的电工，那就不用四条线了，一条只要一条就好了。有 DLC 3.0 未来的虚幻五。大作完全没问题，装进去最重要。哇，太重了吧！先确定装不装进，这最重要。哦，碎了，预留空间就对了，装进去。哇、哦，塞得刚刚好，呵呵呵呵呵呵，好，非常好。哦，还好买这一卡是对的，刚好怕塞不进去。十年前的机壳，来，先把风之力的这个一定要撕掉，太重要了。胶膜不撕过热你就麻烦了。然后昨天我看到8号有人抛 GigaByte 的那个要小心。这次有送那个价值5500的键盘滑鼠组，哇！哎，我的没有嘞，所以是 Mister 版的才后面有那个，连后面都有胶膜，我的后面没确定是没有的，哎，后面是没有胶膜的哦。哦 ，Win 那个 Winforce 是没有的 ，Mister 版的他们有一张胶膜，有网友他一撕结果哦，这张就那个其实是没关系啊，上面。现在的 HN 号、SN 号码也不在那边了，这张白色这张会被撕下来。好 ，Winforce 的看起来是没有，确定了。只有正面有胶膜，其他的哦，真的很沉呢。PCIe 爆掉，上机时间，开始我还以为装不进去，还好空间真的是很够。这一卡空间太赞了，十年前的哦，这里看到，哦，十年前的 CM Stone Trooper 原厂预设只能容纳到，我记得是二十
九二七还二九吧，哦，我记得只能到那个尺寸的显示卡，哦，就是你旁边扩充槽都没拆的话 ，CM Stone 游击兵全塔机壳，这个已经在十年前已经是全塔概念了，就那时候就有全塔机壳，都可以装水冷。原本309元真的是小儿科，它已经到极限了哦。331这里最多就只能一公分了，厚度70，厚度70，宽度150，331啊，已经到了最极限了，就最多就只能到340内就不能对啊，厚度已经到了，因为旁边扩充槽这里你最多就是现在接它的延长线，号称只能插拔30次的，但是听后来人家也好像破除这个谣言了，还是尽量插下去就好了。尽量插下去就不要动了，应该全部插下去。好 ，OK 了，先整一下哦。好了，四个哦，全部接上去。OK， 进去。第一条，用 EVGA 的。Power XMV 的4090，OK 了 ，OK 了，他们现在是合作还是一样好，保持友好关系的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然后最后一个稍微整线一些，用传统的 Power， 你就是要接四条哦，四条 VGA， 就是一定会比较不美观了，那也没办法，但是也不要把它绑得太那个，好好好。大致上完成。我刚才测试过，侧板是盖起来的。那一样一样，现在 CPU 其实真的，你说有4090有瓶颈，那也是像 8K 还是说在2K 环境下。1080 2K 那个环境下才有看到那些瓶颈， 4K 就完580差也完全没问题的，最主要就拜次于 DLC 3.0 嘛，还有那个 refresh， 对，两个技术下延迟没了，又可以绕过 CPU 跟 GPU 间的那个排队指令，直接绕开了，所以那个 CPU 瓶颈基本上应该 4K 光追遇不到。 OK，基本都装好了啊，这个还是尽量少插拔。哦，你不想要那么丑，那当然就是买那个新的12那个 High Power 嘛，新的5.0规范的那个 Power 电源供应器。啊，传统的也是可以装。那其他的也不用换 ，CPU 我是继续580插就好。好，最重要的这个，感谢哦，技嘉有送这个别外。有看过买显卡原厂直接付你值，就是告诉你不敢保证不会让你绑弯，安全起见，原厂直接送你支架，也不错哦，没意外啊。本来是会这样垂下来，基本就是顶到最顶了。全塔式机壳，这个已经是 CM Stone 的极限了。409元上机完成了。很低调的那个风之力，因为驱动之前就已经装安好了，应该抓到了。OK， 4090，205帧，哇！等下给你们比看它的差异，200多帧，太离谱了，太离谱了。赛博朋克到时候更新 DLC 3.0就爽了，直接顺跑百帧的。580差都可以200，这个还是省电模式哦 ，Eco Mode， 两个我都没有开到 OC 模式哦，都是在省电跟静音模式，4090也是，
好，现在是188，200要200帧了，190。我们现在把它改成，然后第二 set 把它3.0，就是这个要打开。哦 ，frame generation， 再把它关掉，就是变成原本的一般 DLSS 2.0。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吧？关掉以后，瞬间少了30帧了。哦，也关了吧？对，关了。然后再不开的话，就降了，又降了，现在90帧了，80帧、90帧。关闭，降到190。开启，210、220。瞬间又多暴涨，是这么多帧。然后把它关掉了，开你看，开品质模式，开品质模式，2.0是153帧，150帧，148帧。那如果开 generation， DLSS 3.0开下去，哦，吼吼吼吼吼吼。瞬间都是多30多帧啊，哇，那什么游戏都是顺啊，舒服舒服，哇塞，哇塞，哦，爽快耶，变这么爽。144K 144，不是梦啊，非常轻松啊。哇塞，我再把它开成2.0，吼，剩下120而已，100120，差了30-40帧啊 ！DLSS 3.0太赞了，真香啊！那把它关掉，关掉就剩就已经只能在边缘了，就欸、也不错哦。之前的 RTX 3090都已经完全剩下40-50帧了，如果全关的话 ，DLSS 全关。DLSS 全关的话，就剩下40多、50多了。开启，哦 ，auto， 开个平衡到100哦。哦，现在完全没声音，哦，超近的，我把它开静音模式，有够赞。可以看到整个 DLSS 的增长哦。嗯，再看一次哦。直接我其实不用出去，它也可以自动变了。光线光最全开啊！哦，关掉剩下70帧，然后 DLSS 2.0剩170，多了100帧，然后开下去又多了130帧、340帧，哦，所以关掉到打开多了140、150帧，差不多140，哇，超赞！然后 DLSS 2.0跟 3.0 又差了30-40帧 FPS， 就补帧上去了。还可以看显存使用率这边都有。如果只开 2.0 的话，就使用率也有到 98% 就也有了，显存使用率只到 50%、欸。现在温度在6869，开启 3.0 以后，哦，用到52，上来了一点。现在使用12G 的那个显示记忆体，现在使用了12G， 24G 使用12G， 哇，真香啊，真香啊，200帧太扯了，
然后画质比原神好，扯爆扯爆！大力水手三 DLC 是3.0。